大家好，什么时间？我御风神。那我们今天当然是就要扫除了。哎呦，这边要强制引导一下。来吧，我们先把这一关解一解呗。下面可以放一些技能，自动战斗。这边可以设一下你的速度。先给再放一下，青云剑。好，胜利之后呢，可以得到一些经验值。我手术在哪里啊？好吧，他一定要把这个打完，他才可以让我们看手术啊。真过分！不过这边开启这个自动战斗，遇上有自动战斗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爽玩。可以把一些奖给领起来，升级了之后当然是点下一步啦。好，这边就是他登录送礼，一些本章的章节。我们每上线一段时间，就可以领取一份天尊发来的。这边可以看一下他签到奖。这边呢，可以用一些装备宝箱。好啦。好。那些重点呢，就是手出呢，就是会送妲己。我这边可以再钓鱼一下。那它需要兑换在哪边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点头像这边就有一个兑换嘛。那从这边呢，就可以进行需要礼包的兑换。再来，一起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成长机型。哦，百姓榜。这边是他月签到的部分，那你这边可以看一下七天奖。好像这边又送你一只英雄，你可以领取一下，免费领取一下官方的一些礼包。那这边可以对我们的英雄呢进行召唤的动作。哦，你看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一只了，它算是比较雪女的那种。那我们当然就以身穿戴了。那这边呢，其实就是要练你们自己喜欢的，不要说每个都练了哈。主角其实也可以练一下。那最重要的当然就是升级了。可以练的我们都先练一下。那是不是要全图鉴哦？哇！吓死人！哇！所以貂蝉在哪边呢？他不是说手厨有貂蝉吗？这里。哦。好美啊！我也好想要一只啊。签到一下，好，那这边当然就继续弄下去了。像这边打完之后，你就会开启技能哦，技能的这个升级。那之后我们还可以有两倍数。好了，我们今天手游就玩到这边了，拜拜。这边可以继续打狙。好了，谢谢。